那今晚各位有没有看到乌头的颜色是不是乌漆嘛黑的？啊，这就是乌镇，得名的原因，很形象的。哎，乌色就是黑色，咱也讲究明白了。那么面前有个开阔的河湾，河湾上面有艘船，船上有个竹竿，这艘船叫做高竿船。在这个竹竿上面有两个节点，这两个节点是用来干什么的？